诸位乡亲，听好了，今天我要讲的这个题目，很多人听了可能会不舒服，但我一定要讲，我不讲就是在害你们。现在走在台湾街头，随处都能听到咳的声音，诊所门口排队排得老长，你们去看了西医，拿了止咳药水，喷了扩张剂，甚至吃了抗生素，结果呢，好个2天，风一吹又开始咳，晚上睡觉咳到要坐起来，甚至咳到漏尿，咳到肋骨痛。我直接告诉你，你这不是感冒没好，你这是在慢性自杀。为什么西医的止咳是在掩耳盗铃？你们这群人就是太铁齿，总觉得咳嗽就是肺发炎，只要把咳嗽压下去就好了。听懂了吗？西医的逻辑就是看到表象哪里痒抓哪里，咳嗽是身体的警报器，它在告诉你身体里面的压力不平衡了。你倒好，去拿个止咳药把警报器拆掉，火都烧到房梁了，你还觉得家里很安静，这就是我不断强调的物理医学。人体是一个整体，不是零件组装的机器。西药进入你的身体，寒凉之气直驱肺经，肺是焦脏，它最怕寒。你为了止咳去吃那些寒凉的化学药水，表面上不咳了，实际上是把寒痰死死的锁在肺泡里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感冒治好了，却留下一个根，一到变天就发作。西医是在乱搞，他们不懂阴阳，只懂数据。他们告诉你肺没发炎， X 光片没事，但你就是咳得想死。这就是中医讲的象，你的身体已经在示警了，数据却看不出来。我常在诊间看到这种案例。以前有个住在透天厝的阿伯，身体壮得跟牛一样，就是有个老毛病，每到冬天就前咳。他觉得自己体质好，随便去药局买止咳药吃，一吃就是3年。后来他来找我的时候，我一看脸色发黑，下肢浮肿。我问他，阿伯，你这不只是咳嗽，你现在走路会不会喘？腰酸不酸？他还跟我顶嘴说，倪医师，我是来看咳嗽的，你问我腰干嘛？这就是典型的没常识。我帮他一搭脉，肾脉沉细无力，这叫精水不相生。肺属金，肾属水，金生水，肺是水的源头，肾是水的主人。他长期吃止咳药，伤了肺气，导致肺气无法下行滋养肾水，结果呢，肺部的寒痰积压，肾气跟住枯萎，最后这个阿伯不是死时肺炎，是死不肾衰竭，他到死都搞不清楚为什么治个咳嗽知道要去洗肾，这就是不懂医理的悲哀。诸位乡亲，你们要有一个观念，肺与肾是母子关系，在中医物理学里，气由肺降，入达肾藏。如果你每天咳气就一直在上面浮住，降不下去，久而久之你的命门火就熄了。命门火是什么？就是你的生命力，就是你固腰子的那股气。为什么晚上咳得最厉害？因为半夜是阴气最盛的时候，如果你肾气不足，抓不住肺气，气就会反弹上来，让你咳到断气。为什么？一动就喘。很多人以为是心脏病，其实是肾不纳气，肺管呼吸，肾管纳气，气吸进来没地方住，因为你的肾已经虚到关不住门了。听懂了吗？如果你只会治肺，你一辈子也治不好这个咳嗽。我们要治的是根，是那个精水相生的循环。如果你现在家里有长辈老是咳不停，又伴随住腰膝酸软，晚上尿多，你千万不要再给他吃什么强效止咳药了，那是在送他去洗肾房。你要做的是帮他把肾气补足，让肺气能乖乖的降到丹田。诸位乡亲，大家有没有发现一个怪现象？很多人的咳嗽白天好好的，甚至还能去爬山跟邻居泡茶，结果一到晚上，尤其是凌晨3点到5点这段时间，气管就像被人掐住一样，咳到整个人要坐起来，连肺都要喷出来了。西医会告诉你这是气喘发作或者是过敏性支气管炎，我听了就想笑，这叫废话。我也知道是气管缩起来，但为什么偏偏是3点到5点？为什么不是中午12点？西医答不出来，因为他们不懂五行，不懂气数。在中医的生理时钟里，凌晨3点到5点是寅时，也就是手太阴肺经气血最旺的时候。听懂了吗？这是一个物理现象。当肺经开始排毒，进行气血交换时，如果你身体里的水循环是断掉的，
压力就会在肺部瞬间炸开。这就像家里的自来水管，白天大家都在用，水流很顺，到了半夜大家关起门来，压力变大，你家那根烂水管如果接口没接好，是不是就爆了？肺就是那根水管，而肾就是那个加压马达，你的马达坏了，也就是败肾，水压下不去，半夜肺经一运转，气血撞在死胡同里，你不咳谁咳？我常说台湾的地理位置很好，但环境对肺跟肾很不友善，我们四面环海，湿气重，长辈们又很铁齿，夏天吹冷气吹整晚，还喜欢喝冰的青草茶，椰子水去火，你们以为在退火，这是在灭你体内的命门之火。冰冷入肺，肺是焦脏，它最怕冷，你一杯冰水下去，肺部的微血管立刻收缩，寒痰就凝固在那里，像柏油一样粘在肺泡上。湿气伤肾，台湾的透天厝一楼往往很潮湿，很多长辈住在楼下，寒湿之气从脚底的涌泉穴钻进去。涌泉穴是什么？那是肾经的起点。当寒湿之气占据了你的肾，你的肾就变得像一块冰冷的石头，再也没办法吸收肺部降下的气。这就是我说的金不生水，或者说水不含木。物理压力回流，最后倒霉的就是你的气管。如果你们懂得看易经象数，就会发现现在的气候规律乱了套，明明该冷不冷，该热不热，这在五行上叫气太过或气不及。在这种乱世，你的身体如果没有一个强大的过滤系统，你根本撑不住。肺就是第一道防线，肾就是最后的堡垒。现在的人第一道防线被化学药水搞烂了，最后的堡垒被冰水和西药搞垮了。这就是为什么现在台湾的肺癌不是只有抽 K 的人会得，很多不抽 K 的阿嬷也得肺癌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的肾水枯竭了，肺部长期处于前烧状态，一个引擎没了机油，也就是肾水还在那里前跑，烧掉只是迟早的事。诸位乡亲，听懂了吗？不要再跟我讲你的气管发炎，发炎只是结果，我们要找的是原因。原因就是你体内的经水循环断了，你的肺经没办法生肾水，你的肾水没办法上去滋润肺经，两边断绝往来，你的人体就像一个前旱的农田，地面龟裂，也就是气管前仰，你却只会在地面上喷洒一点点止咳药水，这有用吗？你要做的是开凿深井，把地底下的水引上来。所以如果你的咳嗽是越晚越咳，或是一变天就咳，你就要警觉了，你的肾气已经拉警报了。我常说西医是微观医学，只会拿住放大镜看细菌看病毒，却看不见整个人体的大局。他们看到你咳嗽就说是支气管发炎，给你开抗生素，看到你痰多就给你开化痰药。这在我们经方家看来简直是荒谬透顶。大家最爱听西医的话，稍微感冒发烧就去打点滴吃抗生素。你们知道抗生素在中医眼里是什么吗？它是极寒之药。你的身体本来有一股暖气，也就是阳气在抵抗外敌，结果你倒好，引狼入室，几颗抗生素下去，虽然把细菌杀了，但也把你体内的命门火给浇熄了。火一灭，水就冷了，肾水一旦变冷，它就变成湿水，再也没办法往上升腾去滋润你的肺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感冒吃完西药，咳嗽反而变成了那种空空的前咳，而且人变得非常疲倦，整天想睡觉。这就是败肾的坑兆。你的母体也就是肾受伤了，没办法生子，也就是肺，这孩子怎么可能健康？我们要用物理的眼光来看身体。中医讲肺为水之上源，肺就像一个吊在半空中的大钟，如果这个钟里面塞满了冷冰冰的寒痰，它就敲不响，一敲就是闷声，这就是你的咳嗽声。西医只会想办法在钟的表面涂油，也就是止咳药，却不知道要把钟底下的火升起来，利用热气把里面的冰痰融化掉。这个火在哪里？就在你的肾母能补子，肾是肺的母亲，当肾气充足时，它产生的热能会像蒸汽一样上升，把肺部的寒湿化开。当你的肾关不住气时，压力就会往上冲。西医管这叫高血压或气喘，我管这叫下焦空虚。很多乡亲被西医吓坏了，听到发炎就以为要消炎。听好了，那是伪科学，在中医看来，那是热极生寒或者是
虚火上浮，你的肾水不足，压不住上面的火，火就烧到喉咙去了。这时候你再去吃苦寒的消炎药，等于是在乾枯的土地上撒冰块，不但止不了渴，还会把剩下的那点生机都冻死。这就是为什么我说西医是在乱搞，他们不懂阴阳，不懂五行，只懂化学反应。他们把人当成试管，却忘了人是有温度的，是有气机运行的物理实体。诸位乡亲，这就是我不断强调的权威医理。你要治好顽固咳嗽，首要任务不是去止咳，而是去固腰子，把你的肾水补足，让你的命门火重新烧起来。当火一旺，水一生，肺部的脏东西自然会被排出来，这才叫真正的治病，这才叫正道。听懂吗？如果你还是执迷不悟，非要跟助西医去吃那些伤肾的化学药，那等到你咳到要洗肾的那一天，千万别来找我，因为那是你自己选的路。中医不是只有吃药，中医的经络就是你身体自带的化学工厂，与其在那里排队领西药伤身，不如把你自己身上的药库打开。第一招，按压太溪穴，把气引回丹田。很多长辈咳到败肾，就是因为气浮在上面，降不下去。太溪穴是肾经的原穴，就在你脚踝内侧骨头跟腱中间那个凹陷处。怎么按？听好了，不要乱揉，你要用大拇指深按进去，感觉到酸麻胀，这才叫得气。每天下午5点到7点，那是肾经气血最旺的时候，按效果最好。按压太溪穴就像是打开了抽水马达的开关，它会强迫你肺部的压力往下走。如果你咳到觉得胸口很闷，气喘不过来，按这里，你的呼吸立马就会顺畅很多。第二招，救急神穴涌泉，脚底不冷，肺就不咳。我常说，寒从脚下起，台湾的长辈很爱赤脚走在瓷砖地上，这是在找死。涌泉穴就在你脚底板前1/3的凹陷处。每天晚上睡觉前，用热水泡脚20分钟，泡到额头微微出汗，泡完之后用力搓脚心100下，特别针对漏尿问题。很多阿嬷咳一下就漏尿，那是因为肾气锁不住水，搓热涌泉穴能直接温暖你的下焦命门，水能锁住了，气就自然能沉下去。听懂了吗？脚热了，肺部的寒痰就会像冰块遇到火一样融化掉。第三招，艾灸命门，补足你的人体火种。如果你咳了几年都好不了，那是因为你体内的火种快灭了。这时候光按穴位不够，我们要加点热量。命门穴就在你背后脊椎骨，对应肚脐正后方的位置。去中药房买艾条，每天在命门穴熏15分钟，感觉热气透进骨头里去。这是物理学的热对流，背后火旺了，前面的肺部积水也就是寒痰才会被蒸发掉。这比你吃什么强效止咳药都管用。教了你们救命的方法，如果你转头又去喝冰奶茶，吃生冷水果，那我也救不了你。绝对禁止吃西瓜、水梨、大白菜、冰冷饮料，这些东西在中医眼里就是冰块。你一边在修水管，一边往水管里塞冰块，你这不是在耍我吗？透天口长辈特别注意，睡觉时脚一定要穿袜子。台湾的湿气会从涌泉穴直接攻入你的肾脏。诸位乡亲，这3招是真功夫，是救命的秘法。不要因为他不用钱你就看不起他，这可是多少经方大师传下来的智慧。听懂了吗？赶快动起来，自己的命自己救。中医讲药食同源，但现在很多人补错了，越补火越大，或者越补越寒。这一章我要教你们怎么用台湾市场随处可买的食材，帮你的肺和肾搭起一座沟通的桥梁。肺色白，肾色黑，要让金水相生。你的餐桌上就不能只有白没有黑，或者只有黑没有白，黑豆补肾，百合润肺，这是绝妙的金水搭档。很多人问我，倪医师，我老是前咳，喉咙像火烧，是不是要吃燕窝？我说你那是钱多没处花，真正的宝贝就在巷口杂货店。黑豆入肾，记得要选青仁黑豆，黑豆色黑入肾，它能把你的肾水补足。在中医物理学里，黑豆就像是冷却液，能把你命门过旺的虚火降下来。百合入肺，
它是最好的润滑剂。你用黑豆煮水，加入前百合一起炖，这叫金水双清汤。肺部的燥热被百合清了，肾脏的空虚被黑豆补了。听懂了吗？这比你喝什么止咳糖浆强上10000倍。针对三高长辈的补肾方案，台湾很多长辈有高血压、高血糖、高血脂，不敢随便乱补，怕补了血压升。杜仲与续断这2味药在台湾的中药房非常便宜。杜仲补肾不流血，它能强筋骨，还能辅助降血压。怎么吃？用杜仲续断煮水当茶喝，这对那些咳一下腰就痛的乡亲特别管用。它补的是肾气，而不是增加你血管的负担。避坑指南，请听好。三高的长辈千万别去吃什么麻油鸡、姜母鸭来补肾，那是热补，你的肾水已经不足了，再一把火烧下去，保证你隔天血压冲到天灵盖，咳嗽咳出血来，绝对不能踩到红线。你在吃药还是在吃毒？这是我最恨铁不成钢的地方。很多乡亲一边在吃我开的方子，一边在外面乱吃生冷瓜、果如西瓜、大白菜、苦瓜，这些东西是肺的杀手。如果你还在咳嗽，这些东西一口都不能沾。甜食与奶制品容易生痰，你的肺已经像个烂泥淖了，你还往里面倒糖水。牛奶在中医看来是极其寒湿的东西，长辈喝多了，痰只会越来越浓。还有西药的陷阱，很多降血压药的副作用就是钱坑。如果你发现换了药之后开始咳不停，那你要去问问你的西医，是不是药物中毒了？听懂了吗？人是恒温动物，你的胃喜欢温热，你的肺喜欢温润，你的肾喜欢温补。所有的食物请务必煮熟，吃热的。每天早上起来喝一碗热热的黑豆百合粥，让那股暖气从胃散发到肺，再沉降到肾。坚持1个礼拜，你会发现你的声音变厚了，走路有力了，那个顽固的咳嗽自然就不战而退。这就是正道。不要去追求那些昂贵的化学合成品，大自然早就把救命药放在你的厨房里了。诸位乡亲，听懂了吗？身体是你的，命也是你的，但如果你倒下了，受苦的绝对不止你一个人。今天讲了这么多，从肺经讲到肾水，从半夜咳嗽讲到脚底发冷，你们听进去了吗？我常在诊间看到很多老人家嘴巴很硬，身体明明已经发出警报了，还在那里说没关系啦，老了就是这样，咳2声不会死。我听了真的很心痛，这不是豁达，这是不负责任。你们辛苦了一辈子，买了透天坨，存了退休金，想住以后要留给子孙。但我告诉你，如果你不懂得顾好你的腰子，不懂得保养你的肺，你最后留给子女的不是财富，而是沉重的负担。当你因为长期错误治疗导致肺功能衰竭，导致要洗肾的时候，你的子女要放下工作来照顾你，要在医院门口流泪，你忍心吗？中医讲百善孝为先，但做长辈的也要慈悲，顾好自己的身体，让自己每天都能顺畅呼吸，健步如飞，这才是对家庭最大的爱。听懂吗？你的健康就是全家人的福气。很多人来找我都是病入膏肓了才来，我希望大家从今天起把观念转过来，不要等咳到漏尿了才想助补肾，不要等气喘发作了才想助按穴位，每天早上1碗黑豆水，每天晚上泡个热水脚，这就是修行。这种修行不需要去庙里，就在你的日常生活当中。当你的肾气足了，你的志气就强，你的肺气清了，你的胸怀就广。这就是为什么古人说医道通仙道。诸位乡亲，如果你觉得今天听到的内容对你有帮助，请你不要吝啬。台湾有太多人还在迷信西药，还在每天吞那些伤肾的止咳片。你的身边一定有老朋友、老邻居，整天咳个不停却找不到根源，请你把这份精水相生的智慧分享给他们。我们在网络上聚在一起，就是一种善念共振。当大家都懂得顾腰子，懂得养肺气，台湾的健保费就能省下来，大家的后半辈子都能过得有尊严。好了，今天的课就讲到这里，大家回去记得脚要保暖，冰要戒掉，黑豆百合吃起来。如果你愿意跟助我一起走这条中医正道，
请在下面留言区写下阖家平安，也算给自己许一个健康的愿。